小朋友们好，今天我们要在 Seesaw 上面做一些和我们上个星期学过的拼音有关系的练习，所以请你看，我们今天要做啊，哦，呃，这三个拼音的练习。好，我们先看第一页。我们先复习一下之前学过的拼音。我说，你说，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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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说，非常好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一行，你要写什么？你要练习一下怎么写这个拼音啊。所以你选，你可以选这个笔或者铅笔，这两种笔都可以。然后，请你按照这个顺序，第一笔，第二笔，很好，再写一遍，第一笔，第二笔。然后你要把这些空白的地方都写上，第一笔，第二笔，第一笔，第二笔。第一笔，第二笔，第一笔，第二笔。好，你看陈老师一共写了一二三四五六六次，所以你也要在你自己的 Seesaw 上面写六次。好，我们现在换一个颜色的笔，然后做下面的。好，这个他说任一任声调，读一读卡片。把正确的声调和卡片连起来，所以我们要先读一读，看看这个卡片上面都是什么。嗯，这个是牙，牙齿的牙，对不对？牙，所以牙是二声。嗯，这样子，诶，喂，做好了。好，这个打篮球的打。打，想一想是几声？打，对，我们再换一个颜色吧，换成红色，三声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要把它打画下来。好，再换一个颜色，换成绿色。好，这个是妈妈的妈，妈妈的妈是一声，所以你要这样连。妈，很好。最后还剩下第四声，爸爸的爸，爸爸的爸。诶，把它这样子连下来。好，牙齿的牙是二声，打篮球的打是三声，妈妈的妈是一声，爸爸的爸。对不起，是四声，所以你看看你连的对不对？好，第一页我就做完了，现在做第二页。第二页我们还是复习一下这个拼音 o，还是我读你读，o o o o。你读得非常好，好，这个上面和刚才第一页的那个啊一样，所以你也是，哎，这样子把它写。你看，我是要写在这个两个线中间，不能出这个线。写，好，我还是写了一二三四五六遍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来看底下的这个练习，你需要用一个 highlighter，这个荧光笔。请你用红色涂第一声。你看，我们第一声是平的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用红色涂平的第一声。啊，这里还有一个第一声。蓝色涂第二声。二声，你看它是这个是往上走的，是这个样子的。涂，哎，第二声。
黄色，涂第三声，第三声是这个样子的。对，黄色，涂第三声。最后绿色，涂第四声。第四声是往下的，绿色。你看它是这个样子的，涂第四声。好，这个我就做完了。下面我们看最后一页。最后一页还是我们复习一下学过的这个，我读，你读，鹅，很好。还是换成这个笔，你要把，诶，这样子把鹅写出来。还是你要写得很小心，像陈老师这样，把它写出来。我写了一整行的"鹅"，然后我们要想一想，这个第四声"鹅"是什么意思？"鹅"就是比如说你没有吃东西，所以你很饿，"鹅"是 hungry 的意思。所以它应该连的是这个图片，对不对？你看这个小朋友很饿，他的碗里面没有吃的东西。那二声鹅就是 goose 的意思，这个就是一只鹅。所以，诶，我这样子连，好，鹅和鹅我就都找到了。好，这样一二三三页我都做完了，点绿色的这个 check。发给陈老师。好，这个就是今天的啊、哦、的作业都做完，点绿色的发给陈老师。